奶奶的苹果树。在不久以前，暖暖的奶奶在自己的花园里种了一棵小苹果树，她每天精心地照料这棵苹果树，用心呵护它。奶奶，您为什么要这么仔细照顾这棵树呀？因为这棵树需要足够的阳光、水和照料，才能茁壮成长呀。几年过去了，这棵苹果树变得坚固高大，枝头挂满了成熟多汁的苹果。奶奶，树上有好多苹果呀。是的呀，这棵树为我们带来了丰收呢。多亏了奶奶的细心照料，这棵苹果树每年都丰收满满，为暖暖的家人减轻了食物的负担。除此之外，奶奶也常常和暖暖一起坐在苹果树下聊天，并时常给暖暖说关于种植和照顾树木的故事。暖暖呀，你知道为什么种植树木那么重要吗？不清楚呢，奶奶，为什么呀？因为种植树木可以为我们清除空气污染，有些树还能提供果实给我们吃哦。而且坚固高大的树还能当我们的树荫。哦，所以我们才能有那么多的苹果吃，还可以不用害怕太阳曝晒，坐着和奶奶聊天呢。对呀，暖暖，你学得真快。奶奶，这苹果看起来好好吃，我可以摘一个来吃吗？当然可以啊。奶奶，这个苹果好甜呀。这就是我们辛勤工作所带来的回报呀，所以苹果才可以那么甜哦。嗯，以后我也要像奶奶一样种树。很好哦，暖暖，你要记得用心地照顾你种下的每一棵树。好的，奶奶，我会的。Hello， 暖宝们，故事就到这儿了。你们有从奶奶身上学到东西吗？有的话，请记得订阅我们暖暖的频道哦。谢谢你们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